嗨，大家好，我是艾瑞，我终于拿到大家最期待的 Jabra Elite 75T。我先简单介绍一下 Jabra 这个品牌好了，它是隶属于大北欧亚洲通讯公司旗下的一个丹麦知名的通讯品牌。他们常年来一直致力于通讯产品的研发与制作，虽然说在台湾的知名度不高，不过 Jabra 在国际上可是非常知名的品牌哦，而且它的环境监听音功能真的是我用过真无线蓝牙耳机里面最好的。我们先从外观开始看 ，Jabra Elite 75T 呢，它总共有两个颜色，一个是钛黑色，另外一个是铂金米。铂金米的话呢，要在1月份才会在台湾上市。我手上这一款呢，就是钛黑色的版本，充电仓带一点灰，不算是纯黑色，材质为雾面塑胶，质量密度比较高一点，手感扎实，不容易沾染指纹。盒子内侧接触耳机的位置则是类似硬橡胶材质制作，增加耳机收纳的一个保护力。充电仓背面有一个 Type C 的充电插孔。插孔旁边有一个 LED 灯，可以显示目前充电仓的电量。这边要特别提醒一下，有一些 Type C 充电插孔的耳机是不能拿手机的充电器去充它的，不过 Jabra Elite 75T 这一款耳机呢是可以的哦。再来我们看看耳机本体，跟上一代相比，它的轮廓设计类似，不过 75T 很明显的体积更小，体积小代表可以适配更多不同耳朵形状的人去佩戴。我手上这个钛黑色款，在操作面跟耳朵接触面是用了2个颜色去组合，整体质感依旧很高。耳机的左右各有一个实体按键，可以操控耳机所有的功能，包含接听挂到电话、播放暂停音乐、调整上下首歌以及调整音量。另外它这边还可以启动语音助手，除了 Siri 跟 Google 之外呢，跟上一代一样，它们还有 Alexa 的语音助手。最重要的是这款耳机还有一个卖点，就是它可以启动环境监听音的这个功能。这边我要特别讲一下为什么我觉得环境监听音比主动抗噪还要重要的原因，因为通常耳道式的耳机它的物理隔音的被动抗噪效果已经算是不错了，如果你佩戴正确的话呢，效果会是蛮好的。所以主动抗噪这个功能我觉得没有一定要的一个迫切性。至于环境监听音这个功能呢，就是它可以开启耳机的麦克风去接收外面的声音，然后借由耳机传到你的耳朵里面。这个功能我觉得在耳道式耳机上面有安全性上的一个必要性，因为其实你佩戴上耳道式耳机，你是听不太到外界的声音。如果你逛街、通勤或者是过马路的时候，都会使人降低警戒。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不建议购买入耳式、耳道式的耳机给长辈使用。所以这时候有环境音监听的功能，就会使使用的安全性增加不少。而且我必须要说 ，Jabra Elite 75T 它的4个收音麦克风所收到的声音，应该是我听过最真实、最细致的。至于有这个功能的时候，你在日常使用便利性上面就大提升，因为你的朋友在跟你讲话的时候，你就不用特地把耳机拿下来要听你朋友在跟你讲什么，或者是你去便利商店买东西，你也不用特地把耳机拿下来，然后跟店员沟通完之后再把耳机戴上去，就增加耳机遗失或是掉落的风险。其实我觉得这个功能呢是非常方便的，在日常使用上面。现在大家听到的声音呢，就是由我相机的麦克风所收录到的声音。那我现在把声音切换到我的 Jabra Elite 75T， 大家来听看看。现在大家听到的声音呢，就是由 Jabra Elite 75T 所收录到的声音。那我现在的环境呢是在顶楼，而且外面下着雨，大家应该可以听到它收到的雨滴的声音。这个就是它配备4个麦克风最强的这个地方。这边我要特别提醒一下，就是因为 Jabra 它的收音麦克风非常的强，你在户外比较嘈杂环境的时候呢，有可能会把周遭的声音全部都收录进去。其实这是它一个小小的缺点，不过如果你在室内比较安静的环境的话，其实收音效果会是非常非常强的哦。耳机的单次充电使用时间是7个小时，比上一代足足多出了2个小时。那如果搭配上充电仓的话，可以来到28个小时，也比上一代多出了13个小时。但是整个耳机的体积上面呢，75T 反而是比较小的。耳机还配有一个快充功能，就是充电15分钟可以使用1个小时。而且我必须要说 ，Jabra 这一系列的耳机的待机时间真的非常的久。所谓待机时间，就是你的耳机如果放一段时间不去听它的话，它的电就会慢慢放电，放到最后就没电。那 Jabra 这款耳机的话，我就算很久没有去听它，它的电力都还是非常的充足，而且它现在 75T 这一款的待机时间居然可以长达半年之久哦。Jabra 75T 的防水防尘等级有 IP55， 一般人日常使用、运动、滴到汗都是完全可以应付的。但是这边我还是特别提醒一下，
运动的时候如果滴到汗，一定要把它擦起来，因为汗水其实是有腐蚀性的，所以如果你没有去弄它的话，有可能会有腐蚀耳机的一个风险，因为毕竟还是塑胶。耳机的左右各有一个传感侦测器，在你音乐播放的时候，你只要把一耳拿下来，音乐就会自动暂停。在连线的部分 ，Jabra Elite 75T 它使用的是蓝牙5.0晶片。但使用什么晶片，我这边就查不到了。不过可以知道的是，它有支援 AAC 跟 SBC 的一个音频解析。虽然说它没有支援 aptX 的音频解析，不过呢，我认为它在表现上面、音质上面水准都是相当高的。因为上一代有粉丝觉得，即使有 EQ 可以去做调整，但是 65T 它的低音呢还是略显不足。而在这一代 75T 上面，他们完全修正了这个不足，而且它的低音有点太充足了，我都还要去它的 App 里面去把它的低音去调低的这个程度。除了 EQ 之外，它还有环境音大小声可以设定，以及一个白噪音。所谓白噪音呢，就是它会有一些背景声，类似像是在街道啊，或者在车站，或者是一些瀑布、海，然后鸟鸣这一类的声音。那这种白噪音呢，可以让人的心比较沉稳下来。如果你是在念书的朋友，有一些人可能听这些声音可以增加你的专注力。或者是它可以帮助睡眠，每一个人的效果有点不太一样，不过对我来说是都没有什么效果的。除此之外，它这个 App 里面还有一个寻找耳机的功能，就是它可以找到你耳机上一次连接的位置在哪里。耳机一共附有3副不同尺寸大小耳塞，我必须要大赞一下 Jabra 的这一款耳塞，因为它应该是我佩戴过矽胶耳塞里面算是舒适度蛮高的一款。有时候我有一些其他耳机，它的耳塞不合或者是戴起来不舒服，我就可以拿 Jabra 的耳塞来做替换。但是我这边要特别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耳塞的舒适度这件事情非常的主观，因为每个人耳朵形状大小都不同，所以呢还是有差异的存在。影音延迟度的测试部分，我这边使用的设备是 iPhone 11 Pro Max 跟 Google Pixel 4，两者在播放 YouTube 上面几乎没有延迟，这一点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厉害，因为它的上一代 65T 啊还是有些微的延迟。老实说，我测试那么多耳机的影音延迟啊，我发现不一定是高通的晶片最好，因为呢通常没有影音延迟的耳机使用的晶片几乎不是高通的。在连线的部分 ，Jabra Elite 75T 它有支援1对2这个功能，也就是说它可以同时连接你2个设备。所以如果你是商务人士，每天都需要带2只手机出门的话呢，我就会觉得非常的适合。但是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哦，75T 它是不能单耳做使用的。最后来到音质测试的部分，这边我真的觉得 75T 比上一代 65T 还要增进的非常的多。这边我就不多说了，因为赖瑞尔购置了一个新的仪器，可以录制到差不多7-8分接近耳朵听到的声音。接下来大家就自己听看看这副耳机的声音吧。好啦，大家还有任何问题的话呢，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我会一一回复你们大家。喜欢今天影片的朋友，记得帮我赞、订阅、分享，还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接收来影片最新通知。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And y'all ain't half as nice, blocking is dead. Let's enjoy the afterlife. Like a weapon, see me reppin', y'all can get wet. Like old school Martin, get to steppin'. Fitbit, that's a sidebar. What y'all ride for?